一起来看精彩短剧《我哥四个》，全是宠妹狂魔故事解说。何家几位长辈私下议论着养了16年的许和，满心皆是不满。自家亲生女儿何灵已然找回，在他们看来，无血缘关系的许和理应主动体面离开。众人愤愤不平，认为许和白白享受了何家16年的优渥生活，若迟迟不肯搬走，便是不识好歹。有人出言刻薄，直言出养数年尚且知恩图报，许和更该懂得感恩识趣。邻里怕生事端连忙劝阻，众人却毫不在意，笃定不会闹出闲话波。几人最终达成一致，勒令许和次日必须搬离，待他走后再接回何灵，既能规整家事，又能维系何家明里的名声。更是放话，若是许和执意逗留，何家便不再顾及情面。门外的许和将所有刻薄话语尽数听入耳中，面对何家全员的排挤与轻视，他神色淡然，心如止水。他从来不是任人拿捏的软柿子。这场被迫回归原生家庭的变故，于他而言并非绝境，而是讨回所有亏欠的契机。许和清晰记得自己重生回到16岁，比前世的人生轨迹提前10年。身为传书者，他熟知所有剧情，清楚许家4个哥哥未来皆是行业顶尖，坐拥颇天富贵。这一世，他绝不会重蹈前世覆辙，牢牢握住机缘，守护自己与家人的命运，带领一家人挣脱贫苦命运。心念既定，许和当即告知何家众人，自己即刻动身返回许家村。何家众人满脸错愕，全然没想到向来温顺乖巧、依附何家的许和会如此干脆决绝，对16年的寄养生活没有半分留恋。许和不再多余辩解，独自踏上30里回乡路。路途崎岖颠簸，一半砂石路，一半黄土路，行车极为不便。他毫无城里姑娘的娇气，轻装坐上拖拉机后斗，垫着破旧麻袋安稳落座，随和淡然的模样让同行路人心生好感。路人询问他回乡缘由，许和坦然回应，自己是回归真正的故土与家人。抵达许家村村口，陌生的少女模样瞬间吸引了来往村民的目光。众人很快认出，她就是当年被调换在城里寄养16年的许家亲闺女。大家私下议论纷纷，都觉得她自幼养尊处优，吃不了乡下的苦，大概率在村里待不了几日，就会主动逃回城里。亲生母亲见到归家的许和，欢喜之余满是拘谨，连忙装了一罐腌萝卜，反复叮嘱他入乡随俗，安分听话。可许和早已与原生家庭心生隔阂，抵触这些乡土物件，直言只会惹人笑话，催促母亲赶紧收好。他态度坚定，不愿勉强攀附，只求往后与许家坦然相处，互不牵绊。父亲看着性情清冷疏离的女儿，沉默着安顿家事。他安排3个大儿子下地收割坡地庄稼，亲自收拾何灵空置多年的旧房间。屋内陈设简陋，只剩一张老旧木板床，又让母亲为许和拼凑被褥，坦言家境拮据，只能暂且将就居住。一家人就此敲定，让许和暂住这间老屋。许家最小的老四许丽，性格活泼热忱，是第一个主动亲近许和的家人。他温柔换他和和，态度真挚亲近，和村民的打量、疏离截然不同。旁人调侃他太过自来熟，觉得许和久居城市，早已和乡下家人疏远。许丽却毫不在意，直言许和眉眼精致，气质出众，样貌与心性都远胜粗糙自私的何灵。次日清晨，许家3兄弟准时下地劳作。老三原本计划前往镇上办事，为分担家事，主动留下帮忙收割庄稼。出门前，家人叮嘱许和村里治安薄弱，夜晚务必拴好房门，多加提防。许丽郑重自我介绍，满心期待往后一直换他和和。许丽好奇询问许和是否会做饭，许和坦言略懂厨艺。在他的期待下，许和做出一锅软糯鲜香的土豆饼，还熬煮了温润的杂粮糊糊。许丽品尝后连连夸赞，口感远超镇上集市售卖的小吃。面对家人的疑惑，许和耐心解释，仅用基础油盐葱花调味，又找出厨房受潮的陈年花椒面，晾晒去潮后少量添加，巧妙提香，让家常滋味愈发醇厚。家人纷纷惊叹于他的细心巧思。许和不骄不躁，安稳融入家中生活。饭桌上，家人询问他离开何家是否带走财物，许和坦言自己净身出户，只随身带了一本普通笔记本。于他而言，何家的一切本就不属于自己，16年寄养不过是一场错位的缘分，离去便再无留恋。家人忍不住追问他的后续打算，疑惑他是否还会重回何家。许和态度坚决，明确表示许家村才是他真正的家，从此定居此处，不再离开。家人面露难色，如实告知家中窘迫现状。食用油是借来的，调料皆是陈年存货，存粮仅够支撑到月底。本以为知晓家境贫寒后，养尊处优的许和会心生退意，可他依旧安稳留下，毫无动摇。闲谈间，
许和留意到大哥后颈一道深浅明显的疤痕，刚想询问，大哥便刻意回避。他没有继续追问，只轻声问他是否曾有过退缩逃离的念头。家人连忙岔开话题，叮嘱他次日多做些土豆饼，给出门办事的老三带上，同时再三叮嘱众人切勿在父亲面前提及大哥疤痕的来历，这是父亲多年的心结。大哥也低声嘱托家人，往后同心守护家庭，不让弟弟们再受清贫之苦。大哥私下叮嘱老三，许和从未吃过苦，干过重活，不要让他承担繁重农活。老三嘴上不以为然，心底却暗自认同。直言主动做家务、下厨做饭的许和，远比自私懒惰、娇气任性的何玲懂事太多。与此同时，许和问清水井位置，主动挑水清扫、打理家务，默默为家中分担琐事。许和在村口打水时，不少村民驻足夸赞，称他眉眼端正，气质温婉，是标准的许家人样貌，教养和气度远超何玲。但也有部分村民暗自揣测，她是被富贵的何家嫌弃驱逐，并非自愿归乡，笃定这位养尊处优的城市姑娘终究无法适应清贫枯燥的农家生活。田间的许家兄弟顶着烈日收割庄稼，燥热难耐，身心疲惫，许久无人送水。众人偶尔想起往日何玲在家时尚且会送水劳作，又立刻闭口释怀，认清何玲早已改姓，与许家再无瓜葛的事实。就在众人疲惫不堪之际，许和熬制了艾草薄荷药膏，专门缓解劳作造成的血泡与肌肉酸痛，亲自送到田间地头。村民见状纷纷称赞，对比冷漠自私的何玲，勤快体贴、懂得顾家的许和格外难得。许和将药膏放置在田埂边，供兄弟们随时取用。老三起初十分抵触，觉得野草熬制的药膏毫无用处，嘲讽她是城里小姐闲来无事过家，坚决不肯尝试。可当晚洗漱时，他身上淡淡的薄荷清凉气息，彻底暴露了偷偷用药的举动。被小弟当场戳穿后，老三依旧嘴硬不肯承认药效，还出言威胁小弟不许多嘴。许和早已看透三哥嘴硬心软的性子，没有当众拆穿。深夜独处时，他想起书中剧情，知晓二哥许之衡未来会成为北斗系统总师，而他人生的关键转折点便是修复家中一台破旧收音机。这次小小的尝试彻底发掘了他潜藏的电路天赋，让他找准了毕生钻研的方向。次日，老三劳作磨出的血泡破损疼痛，却依旧拉不下脸主动讨要药膏。大哥看穿他的心思，主动向许和说明情况。许和当即告知大哥，自己早已熬制全新药膏，特意添加金银花，消炎消肿效果更佳，完美适配劳作造成的磨损伤口。大哥笑着感慨，老三向来执拗嘴硬，心里早已认可他的心意与药膏。村里广播突发集体故障，全村喇叭尽数失声，而上级检查仅剩2天。村长心急如焚，四处求人维修。村里唯一懂电器的师傅远在县城，无法及时赶回。有人举荐了天赋过人的许家老二许之衡，称他曾独立修好一台线路全断的老旧收音机。村长半信半疑，连忙登门请他前来检修。许之衡抵达现场后，快速排查线路，精准定位故障，一番熟练操作便让沉寂多日的广播恢复声响。绝佳的修复效果让村长惊喜不已，当即委托他全面检修全村广播，并许诺支付酬劳。检修完毕后，村长格外信任细心稳重的许和，执意将酬劳交由他保管，还额外拿出2块钱让许之衡购置全新的维修工具。许之衡的维修天赋就此传遍全村，轰动乡里。村民纷纷感叹许家出了天才。有人透露，县里农机厂一台苏联进口铣床损坏3月有余，多名专业工程师轮番检修都束手无策。厂长特意登门拜访，恳请许之衡尝试维修。众人唏嘘不已，曾经被全村轻视嘲讽的许家儿女，如今个个展露锋芒，前途可期。深夜，大哥独自坐在院中望月沉思，许和悄然上前相伴。大哥贴心叮嘱他可提前涂抹药膏，预防劳作磨损，不必受伤后再补救。随后坦言，老三看似处处抵触，内心早已慢慢接纳了这位归来的妹妹。老三依旧嘴硬固执，坚持药膏好用不代表人靠谱。笃定习惯了优渥生活的许和，终究难以扎根清贫农家。大哥就是重提，戳破了老三心底的柔软。当年在许家长大的何玲，临走时决绝离去，亲手扔掉母亲精心腌制的萝卜，比嫌弃乡下物件粗鄙简陋，全然不顾许家16年的养育恩情。当年躲在鸡圈后偷偷落泪的老三，始终铭记这份寒心的过往。被说重心事的他一时语塞，默然不语。不善言辞的许之衡主动将亲手制作的礼物赠予许和。他用维修广播剩余的铜丝打造了一款省电实用的小器件，还附赠一支打磨平整的铅笔。面对许和的疑惑，他坦言自己常年拆解维修废旧电器，日积月累摸清了全套电路规律。不仅如此，
他还拿出手绘电路图纸，细致讲解自己改良的收音放大电路，彻底消除设备杂音，同时精准指出村广播故障的核心根源。接线口紧邻水井，长期受水汽侵蚀氧化，导致接触不良。他特意加装防水胶套，从根源杜绝故障隐患。随后，许之衡拿出耗时3年绘制的后山植物分布图，图纸清晰标注了各类植物的品类、生长位置与特性。这份每日下地劳作之余记录整理的手稿，他从未示人，唯独愿意分享给许和。许和心中暖意涌动，叮嘱他切勿熬夜钻研伤身，同时轻声告知他未来所能接触、钻研的精密设备远超收音机与广播，前路坦荡，大有可为。为更好缓解家人的劳作伤痛，许和再次熬制药膏，新增车前草成分，大幅提升消肿止痛功效，放置灶台随时取用。三哥依旧嘴硬否认使用，却再次被小弟戳穿深夜偷偷抹药的举动。许和毫不在意，坦言药膏重在实用，只要能为家人舒缓疲惫、减轻伤痛，便是最大的价值。不久后，县农机厂厂长亲自登门，邀请许之衡维修停运5天的故障拖拉机。2名县级工程师轮番检修均无果，厂长慕名而来，许诺丰厚报酬。许之衡沉稳应允，坦言会尽力尝试，全力以赴。一旁的工厂工人满心质疑，认为维修简易广播和调试重型农机毫无可比性，年纪轻轻的农村少年根本难担此任。可众人终究被打脸，许之衡细致拆解，逐一排查，精准调试后，成功修复故障拖拉机。从业20年的资深老师傅连连惊叹他的过人天赋。另一边，老四做数学题陷入困惑，算式数值完全无误，却始终被老师判定答案错误，满心委屈。许和细心核查后，温柔指出问题根源，审题出现偏差，混淆了题目所求的土地面积与粮食重量，最终导致答案不符。许和顺势说起三哥年少时的短板。三哥从前演算速度快，准确率高，却总因粗心审题出错，错失高分。后来他扬长避短，放弃繁琐的纸面演算，专攻算账经商，彻底规避了自身短板。大哥看着和睦温馨的兄妹几人，满心感慨，直言自许和归家后，冷清多年的家终于有了烟火笑语。性格孤僻的老三也愿意饭后久坐闲谈，不再闭门独处，沉默寡言。大哥叮嘱许和多熬制药膏，缓解父亲常年扛水泥落下的腰肌劳损与冬日腰疼顽疾。随后他拿出珍藏6年的省城重点高中录取通知书，这是他年少苦读换来的荣耀，却因家境贫寒，弟妹年幼，被迫辍学务工，扛起养家重担，成为深埋心底多年的遗憾。许和暖心宽慰，过往的遗憾皆可弥补，人生总有翻盘重来的机遇。彼时镇上化肥极度紧缺，供销指标一经发售便瞬间售罄，村民排队多日依旧无货，来年庄稼大幅减产已成定局，家家户户忧心忡忡，束手无策。唯独许家老三许行舟洞悉商机，知晓省城农资公司积压了数百吨破损包装化肥，不影响正常使用，却因包装问题被供销社拒收，常年闲置，导致科室年年被扣绩效，急需清仓盘活库存。许行舟敲定3方共赢的合作方案，由农资公司承担运输费用，自己以低于供销社20%的价格接手积压化肥，再平价供给镇上村民。依托二哥维修广播积攒的乡邻人情，他顺利拿到村长介绍信，拿下合法合作资质。17岁的他独自奔赴省城洽谈生意。农资公司工作人员见他年纪尚轻，满心轻视，绝不相信一个农村少年能承接数百吨的化肥生意。许行舟不卑不亢，拿出自己3日蹲点统计的乡镇化肥供需数据，条理清晰，精准详实，完美匹配仓库库存总量，专业沉稳的模样彻底折服工作人员，顺利拿下3车化肥的试销合作资格。平价化肥顺利运抵镇上后，许行舟坚守本心，惠民利民，坚持平价售卖，每户限购，绝不借机涨价牟利。村民买到实惠化肥，纷纷夸赞他靠谱仗义，心怀乡邻。短短时间，他便彻底站稳脚跟，拿下省城农资职工资质，成为全县最年轻的个体户。就连镇上供销社主任也主动与之交好。他不仅改善了自家拮据家境，更帮全村农户大幅降低了种植成本。生意步入正轨后，许行舟依旧低调务实，贴心添置家用物件，时刻牵挂家人生活与安全。与此同时，常年在工地扛水泥做苦力的大哥许定山，4年间坚持检视废弃施工图纸，潜心钻研，吃透各类施工工艺、建筑受力原理与结构短板。一次施工过程中，他精准识别出设计院百货大楼施工图纸的致命漏洞，图纸误将2楼外墙整体承重偏移压在1楼横梁边缘。短期看似毫无异常，可后续横梁会逐步开裂，裂缝持续蔓延后，整栋楼需大额资金加固，
成本远超新建楼房。工头与项目经理起初全然不信苦力工人的专业判断，许定山当即立下军令状，若是判断失误，自愿无偿承担双倍工作量。经设计院专业工程师重新校核，证实许定山的判断完全准确，成功规避一场重大建筑安全隐患。工程师惊叹不已，坦言他的校核思路毫无科班痕迹，专业性却远超普通高校毕业生。项目经理格外赏识，当即聘请20岁的许定山担任县城新百货大楼施工队长，顶替调离的原负责人，还承诺后续所有施工图纸、开工前全部交由他核查，查出隐患便发放专项奖金。至此，常年靠苦力谋生的许家大哥成功逆袭为专业施工管理者，看着弟弟们逐一突破、逆袭成长，大哥满心感慨。他坦言，若是没有许和归来陪伴、点拨助力，二哥的天赋难以发掘，三哥的商机无从把握，老四的成长无人指引，自己也会深陷辍学遗憾，一家人大概率依旧困于底层，各自迷茫。是许和的到来，点亮了整个许家，让每个家人都得以挣脱命运桎梏，绽放自身光芒。家中最小的老四顺利入选安保集训队，天赋远超同期学员，自幼田间劳作练就的耐力与爆发力，让他首次打靶便10发10中，拿下特等射手标准。战术方案设计中，他思维缜密，预判精准，放弃看似便捷却危险的直线雷区路线，选择隐蔽安全的河道高地路线，完美规避所有风险。战术素养远超普通新兵，教官极为赏识他的沉稳心性与过人天赋，透露他是15年间第2位从训练连直接选拔进入特种侦察连的新兵，前途无可限量。老四始终牢记许和的点拨，明白侦察兵的核心从不是莽撞冲锋，而是精准预判、冷静计算、稳妥守护。他时常挂念家人，叮嘱许和多熬制药膏，方便自己训练磨损修护身体，还承诺集训结束后带回部队物资补贴家用。二哥许之恒的科研天赋持续爆发，接连修复县里多台标注报废的苏联进口精密设备，涵盖控制器、电机驱动器、精密检测仪器等各类器械。面对失传的老旧外文图纸，他自主拆解研究，手绘改良图纸，优化设备缺陷。改良的电子信号反馈技术成功填补省内技术空白，他顺利获评县机械局特邀技术顾问，享受专属薪资待遇。先进事迹登上省级报纸，成为远近闻名的天才少年。许之恒始终谦逊好学，拿到全套专业电路书籍后连夜钻研，查漏补缺，完善知识体系，精进自身专业能力。兄妹几人彼此扶持，双向奔赴，家中日子愈发红火温馨。大哥升职加薪后，第一件事便是改善全家伙食，保证家人每日摄入营养，弥补了多年清贫吃苦的遗憾。不久后，许和的外婆安详离世，睡梦中静静落幕，未曾承受半点病痛折磨。临终前，外婆轻声唤出许和的专属小名燕子，这声专属娘家的呼唤让全家人无比动容。母亲陪护外婆半月，日夜不离，即便身心俱疲，依旧心系家中儿女，匆匆归家陪伴家人。经历离别之痛后，母亲看着愈发优秀懂事的孩子们，满心欣慰，直言自从许和归家，整个家的运势氛围彻底逆转。孩子们的逆袭看似是自身努力，实则离不开许和的陪伴、点拨与滋养。许和温柔回应，哥哥们本就天赋出众，心性纯良，自己只是恰逢其时，见证并助力了他们的成长。此后，母亲时常唤他的小名，以此寄托心底的牵挂与暖意。许家五子的逆袭事迹很快传遍十里八乡，村民们纷纷感慨世事无常。曾经被全村嘲讽清贫落魄、难出人才的许家，如今5个孩子个个出人头地。大哥是执掌工程、把控安全的百货大楼施工队长，二哥是手握核心技术、获评公职的天才技师，三哥是惠民利民、全县知名的年轻个体户，老四是万里挑一、前途无量的特种侦察兵。归来的许和温柔通透、聪慧顾家，凝心聚力守护着整个家庭。村民们时常对比何林与许和的天差地别。何林在许家白吃白住16年，懒惰自私，不知感恩。临走时鄙夷嫌弃农家清贫，绝情离去，无形中拖累许家清贫多年。许和归家短短半年，勤恳懂事，温柔顾家，凝心聚力带动全家逆袭翻盘，让破败清贫的许家蒸蒸日上。邻里乡亲个个感念许家善意，二哥无偿帮村民维修家电，三哥平价售卖农资造福乡邻，许和无偿熬制药膏帮扶众人。家家户户都受过许家恩惠，不少村民主动上门致谢求助，有人恳请许之恒维修家电，也有人送来自家种植的蔬菜、腌制的腊肉，感谢三哥平价化肥助力粮食丰收。许和始终温和谦逊，婉拒所有贵重礼品，坦然收下乡亲们的质朴心意，始终坚守纯粹本心。
老四短暂探亲归家，驻足宁望家中祖传自留地。这片从民国37年传承至今的土地，10年前被村民熊大奎蛮横霸占。当年父亲上门合法讨要土地，惨遭熊大奎殴打。年幼的大哥为护住家人，奋力抗争，被打伤后颈，留下终身疤痕。5岁的老四躲在门缝中，亲眼目睹父亲倒地，母亲跪地哀求，大哥拼死护家的画面。这段刻骨铭心的记忆，深深烙印在他心底。自那时起，老四坚持每日晨起跑步，并非天生热爱运动，而是心怀不甘与恐惧，害怕未来在遇危难，自己弱小无力，护不住家人。历经部队严苛训练淬炼，他早已褪去青涩，练就过硬本领。深谙真正的守护从不是莽撞冲锋，而是预判全局，精准出击，一击必中。他早已查清土地档案，手握完整合法凭证，笃定公道终会降临，只需静待最佳时机。家人轻声宽慰老四，如今的许家早已今非昔比，不再孤立无援。全家多年积攒的口碑、善意与人脉，早已汇聚成全村的支撑力量。熊大奎的蛮横霸道，终究抵不过人心所向，法理公正。短暂的探亲时光里，一家人围坐闲谈，共享烟火，畅谈未来，氛围温馨和睦。兄弟几人褪去外界所有光环，回归纯粹真挚的手足情谊。二哥潜心钻研技术，精进学识；大哥彻底释怀年少辍学的遗憾，踏实顾家，稳步前行。三哥坚守诚信本心，用心经营，造福乡邻。老四不忘初心，苦练本领，立志守护家人，报效家国。许和看着眼前和睦向好、各自发光的家人，心中通透坦然。他从未强行改写任何人的命运，只是提前窥见每个家人的天赋与底色，恰逢其时的给予陪伴、鼓励与助力，让这群本就优秀的少年挣脱贫苦命运的桎梏，彻底绽放光芒，让历经风雨、清贫半生的许家终于迎来繁花似锦的圆满归途。